他的问题是，既然你说又没有一个我，那又怎么又可以改变呢？啊，对对对，基本的意思。这个牵涉到对缘起的了解，人缘起里面讲诸法因缘生，诸法因缘灭，这是整个缘起。我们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我，所以可以改变，因为无常它是因缘合而成，所以你去给他注入对的因缘，很简单的因缘，没有矛盾，什么矛盾？你没有一个永恒，因为就是因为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我，东西是因缘合而成的，那你就跟他注入对的因缘，就成为什么样？就好像一棵树一样，一棵树，因为它没有一个，它是你施肥它就长得好了，你有施肥就没有了。那你现在你下一个决心啊，你现在马上你的我，你想我要改就改了，那你现在马上就阿罗汉就好了。它是因缘啊，就是因缘，它只是一个意愿，意愿要成就，要净化内心，那么你要给净化内心注入因缘，真的哎呀。然后刚好遇到的法外在的这个法缘，法再加上你自己是否要这个意愿要做，也不是说你看你现在这个化仙道，不是每个人要专注呼吸就能够专注呼吸的，而且很容易一下子就能够入定的呢，它都是能够很容易，它都是过去呢有那个波罗蜜，有修定的波罗蜜，而且要在那个波罗蜜成熟。如果修定的波罗蜜没有成熟的话，那还是不能的。比如说即使是一个人他过去有很强的修定的波罗蜜了，他过去曾经修过神通了，可是如果说这一次他刚好有某一些业正在压着他，就像那个讲不干净，要压他几十年，他要吃粪就在吃粪，然后要到时间到了过后，他遇到了佛讲法，他的善功的一下子才成熟。这都是因缘，不是说你要就可以了，你要可是要那个因缘居住。所以到底这个就跟那个乌苏菲蒂他问的那个问题有关系，他说到底我们有没有一个 free will 自由的意愿， free will 就是说你要什么就成，要到底有没有 free will， 生命里面有 free will 还是没有 free will， free will 你们能不能掌控你的生命，能不能主宰你的生命，其实也不是完能主宰，也不是不能主宰，它是因缘，诸法因缘生，诸法因缘灭。从这方面来讲呢，你能够给你的生命注入对的因缘，这方面好像是可以主宰。可是如果你没有住过的因缘，你就是在那个时间限制内就是做不了的。所以它是因缘，所以你当你明白因缘的时候呢，当你这个观缘起观很透彻的时候呢，慢慢这个问题就不存在。它只是因缘生因缘灭，它不是能也不是不能，它是因缘，因缘居住就能，因缘不居住就不能，它不是一个永恒不变的我在。如果有一个永恒不变的我，那个我能，那你就能了吗？要能就能了，它是因缘，连那个念头也是因缘合合而成，可是它又不是死的，不是说有些人说啊那个因果嘛，那因果就这一切都是定下来的，不是的，它有一种灵活的变化，它有很多变机的，这个就是为什么缘起论跟因果跟那个宿命论不一样的地方。宿命论就像在那个心路啊，怎么讲的？你几十几十，你一定会解脱的。你家轮回了多少次多少次就会解脱的，没有这样的一回事。所以当下这个因缘里面有很多的变机，你怎么把握的？还是有它的变机。所以在这方面要了解的透彻呢，这种答案就是要了解这个缘起，所以看起来好像是你能够掌控你的生命，可是又好像又不能够掌控你的生命，对吧？当你完全不能掌控，你何必修？如果你完全能够掌控你的生命，你为什么会修得那么苦呢？所以它是好像是在中间，其实也不是这边，也不是那边，其实是缘起。所以这个东西看起来好像很简单，诸法因缘生，诸法因缘灭，可是运用起来呢，实在是无限的深妙。这个理论的东西就是到这里，如果再问下去就超出你的理解范围，还是要去观照。我们只能够讲的。